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前几天整理仓库扒出来的老款越狱，因为是老物件，有一些配件找不到了，更换了握把和文具盒，上手分量感十足。整体用的是一个12寸越狱鱼骨，加骷髅机匣和毒蛇后托的配置。我们先来看一下9寸越狱鱼骨，整体是七系航空铝材质 ，CNC 工艺，独特帅气的外形，使它在众多鱼骨中脱颖而出。现在带大家来认识一下它的前快拆结构。菊花头有一个快拆销，拆卸需同时按住两边，向后拉，同时旋转菊花头，就可以拆卸下来，非常方便。反过来就是安装了。这里是它的后快拆结构，在这个位置有一个销钉，把这个销钉拔出，拉动开关就可以拆卸下。因为年久失修，现在不好拔出，不给大家演示了。后销钉安装使用需一定技巧。下面我们介绍骷髅机匣，适配 SP、卤蛋叉、雷神等2号波箱。内部我们一般进行冰凉轻量化处理，一般性能可做到只30秒37。需要注意有几款文具盒不适配安装。再来看一下毒蛇后托，安装结构独特，现在已经非常少见了。按一下开关会自动弹出。使用时需要注意弹出力度较大，注意安全。电池仓可容纳1100毫安25C 长条电池。下面我们看一下其他地方，5泡壳窗，垃圾柄鱼拨片可联动，但与网球拍一样不具备实用功能。现在装备的是 SP 波箱，带鱼供弹功能。我们来听一下声音，单发。连发，你们觉得早期的越狱怎么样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给出你的答案。感谢大家观看。